不是美女，你回收手机怎么还放丝袜里边？我想没有回来。快拿出来，拿出来！手机放到丝袜里边，得扣50。你俩都加钱，你咋扣钱？还是卖的是64级啊？对，还是个卡贴的啊？他送的。你还不行啊，就送这手机啊？今天就要换好了。换好了。能换石油的？我先给你看看，后置没问题，前置没问题。这个手机换过什么东西吗？没有。纯原装的啊？没变的，得给你拆开看一下。太麻烦。你这是原装的？你俩是什么关系啊？你这要送你的？屏幕支架都开胶了，很明显屏幕换过，换了一块国产屏，电池也换过。花多少钱买的？花的没啊？送很多好东西。主板倒是没问题，收你个400块钱吧，可以不美女？可以。就这400啊，换什么好手机啊？16。这也换不了呀。爸，卖了。山东菏泽的兄弟，刚加上好友，1999爽快拿下一台苹果14。今天小卖60多台晚班车一起顺丰发出。13 Pro，你自己用13 Pro 跟你对象买个破逼叉 S 啊？13 Pro 国行128 G 啊？是的哥。后置没问题，前置没问题。录个音听一下。买手机手阿哲靠谱。买手机手阿哲靠谱。录音没问题，这个是原装的呗，帅哥。吹一口看漏不漏气啊？不漏气。原装的就不给你吹了，白色的收你2700块钱，2台一共3100啊，3000多块钱给你个15 PM 吧，今天刚来的，性价比很高。这个多少钱？3399，行不，帅哥？行。还有钱吧？有。给你配件，手机啊，送你终身质保，有问题随时联系。好的哥。我没手机了。今天收了一批保费机，你看还有能用的不？这没问题。这个送你了，靠谱吧？靠谱。行，去吧，美女，去吧。